公庙宗教信仰除了是出世的心灵寄托慰藉，现在也更积极入世关怀社会弱势。复原保安宫连结台北木栅忠顺庙，捐助了大批的生活物资，发送给瑞穗乡内弱势家庭，以爱传爱。上座尊神拜，大家一起持香祭拜，希望今天发送物资的爱心善举工作能受城隍爷庇佑，平安顺利。是的，这是台北木栅忠顺庙，它赠送我们3000公斤的白米，还有250份的贡品。我们就拜托我们的乡长，以及11个村的村长，将这一次的爱心啊发到有需要的人。那么我们这次的贡品跟我们的米啊，忠顺庙他也答应我们偏乡，他希望说每年都有。瑞穗乡复原保安宫在管委会干部钟方琦的牵线下，与台北木栅忠顺庙资源连结，将大批爱心物资全数捐赠给了偏乡弱势家庭，因为数量庞大，特别交由乡公所、民政科以及各村村长协助载运发送，各村村长义不容辞，全员到齐来帮忙。我想就是除了这些物资之外，我想更需要做的话，可能就是关怀，给他们更多的关怀跟陪伴，这个在乡下是非常非常重要的。给我一些意见，好不好？全部有需要，因为我在有几个基金会，我在正在努力做。我希望把所有的资源可以拿到瑞穗乡。事实上，虽然保安宫与木栅忠顺宫的送爱活动已经不是第一次，不过牵线的前微软台湾分公司经理钟方琦也积极争取都会地区慈善基金会来合作，希望能够帮助到更多偏乡的弱势家庭。这一次单就白米物资就将近3000斤左右，再加上日常生活用品零零总总也超过100盒，保安宫也全数交给乡公所、民政科以及各村村长来协助发送，一起来关怀社会弱势。未来保安宫主委赖家表示，将会带领管委会团队推动社会关怀行动，发挥宗教行善大爱的信仰精神。记者张敏泰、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